再来看台北的西新里南港路二段边啊，有一块国产水泥的基地，都经了后要转做特商用地，讲要拨10层楼，将近7000平，予市府来运用。不过在地居民就抗议，市府竟然连一平都无愿意摕来做社体，也是公共空间，予应该先满足社体甲公托公有的需求。叶飘记发口号，早起西新里里长、甲立委，还有里民共同召开记者会指出，台北市南港路2段，也就是西新里全国加油站边啊，国产水泥基地，透过都市更新为工业地转做是特商用地，花贵10层楼要7000平，予市府。不过市府竟然完全无用来规划社会主体，甲任何的公益空间，全部要予卫生局做办公室，欠缺周期的考虑。他们的办公室就在跟市长同一栋的市政大楼里面。那你究竟为什么需要7000平的楼地板面积？有公托公用的需求，有里民活动中心的需求，社宅的需求都提出到市政府的，为什么视而不见？里长表示，这个案虽然在103年办公听会，却敢有8个人参加尔，而且会长的干部内底，湖北市府的土地除了提供予卫生局做办公室以外，还佫按算规划南港区、健康活力园区、照护区等卫生机关设施，提供市府公营主体使用。想要到即马煞是船过水无痕，呼吁市府112年才打动工的基地，完全也有分配空间，甚至是变更设计的机会，都要赶紧重新检讨7000平空间的分配，优先满足社会主体、公立托儿所、幼稚园等的需求。那因为一些财务上的考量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是跟这个国产实业一起来合建，然后来分成这个用地。因为既然要捐赠给市政府，所以当时在府方的讨论的时候，就盘点给这个卫生局来做使用。所以这个背景是在103年到104年的那个时间点。你当年就是便宜行事，才会造成了我们今天这各局处在这边抢空间。市府教育局嘛讲，这个区域确实有社会主体的需求。针对社会主体基地，除了积极回勘以外，有类似的基地爱开发，嘛会配合参与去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